因为可能很紧张，他今天可能很紧张。他平常讲话会这样结结巴巴吗？有吗？不会啊，对，哎。然后我要说的是哈，等一下，这样子说哈，这样说当然没有错哈。可是我不应该说可是哈，如果换一个比较具体一点的方式来说，算是啊。哎，对，用算式。可是我很想训练你们不要用写的。好，你写的部分仅止于此。好，你写的部分仅止于此，然后其他地方说的就让人家听得懂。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哦。因为你不可能说你去跟人家沟通的时候，你还带着纸张，然后说我跟你讲一些什么事，然后我写在纸上，然后给你这样看。除非你对那个什么，对什么样的人士讲话，你会这样做。耳聋。对，他听不见的，你可能要需要手写。那我们是需要你透过嘴巴说就好了。好，来，所以你觉得你还有更具体的哈？他刚刚举了很久了，可是等一下，为了要处罚你，刚刚同学还在说的时候，你就举手，直接让你讲。来，不好意思啊，请。就是利用这些数据嘛，就是那这用对，他用他随便。对，好。然后就是利用那个公股前地理，所以 D 加 A 的这个半圆，再加上就是 D 加 B 的这个半圆等于1加 C 加 U 的这个半圆。好听。还不懂的请举手。够明显了，对不对？够明显了。OK， 好。老师刚刚举手。谁举手？有吗？没有。你刚刚这样子他去建中上课的人，你想到会不会有问题？我有问题吗，先生？所以你不要随便举手啊。没有，我刚才是因为我要把它转过去，我就要停一下。好，来，他刚讲的够具体的，对不对？OK， 好，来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看底下。那如果等一下啊，那个盛文有没有搞懂？我刚刚看到那个很可爱的那个同学一直在教你，对不对？好，不错，为什么你们两个那么小坐在后面啊？因为是被抢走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好，等一下，我跟你说以后我们没有分组的时候哈，没有分组的时候下来的时候，我们请按照楼上的那个位置来排。不然那两个小同学就被排到那边去的哈。你现在是坐的是你楼上那个教室的位置的，请举手。我是查理的，是这边。没有啊。好了，排一样的请举手。那几乎都不一样啊。好，请放下来。所以新讲新名啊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要原谅他们，我们要同情他们两个腿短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开玩笑啊。站着好，站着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来这里。好，再回来这里哈。这边用擦布把它擦掉。不用擦，他只要再回来他就。我当然知道啊，可是这样不好看啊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来。好，那像这个就应该没有问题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要看的是另外一个，来，请看这一题。来，你上一次你题目没有记好的，为什么的？来，先想想看哈。来，这个是一个等腰三角形。然后我现在做正好线式体边上的高，那其实你发现这个高很特殊，对不对？你告诉我它这个高有什么特性？垂直平分。把两边怎样？平分了。然后这条线还是变成怎样？中垂线，对，垂直平分线。垂直平分线，我们国中给它一个名称叫做中垂线。通过中点又垂直的直线，我们就称为中垂线。那这条中垂线其实是一条什么样的轴？对，你们观念很清楚哈，它要对称轴，好，所以一个等腰三角形有几条对称轴？一条，正三角形，三条，正三角形有几条？三条，好，都过哪里？中间，都过中。都过中点。你们讲那个重点，我大概知道你们的意思哈。你们是说通过这样子？外接的圆心啊。那个名称，我们将来会给它赋予它一个名称，叫做外心哈。中垂线的焦点叫外心，我们最近就会讨论到哈。那个部分理论上我们会修到，那个是2年级的指标，那个8、9年级的指标，能力指标上面会有。可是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打破那些，我们已经先几何进来了哈，所以就已经无所谓的，但是几
几年级的指标哈。好，然后现在我们看一下，老师现在要请你做这个半圆，这个半圆，然后再加这个外面的以这个高为直径的做的这个大圆。然后请问你这些面积是多少？那你会说老师你都没有给我数据，对不对？有，我给你腰长是要做多少？10，好，腰长叫10。好，那老师要问你，来这个2个小半圆加一个大半圆的面积，它的和是多少？已经算出来，想要几句？然后我上次。好，请放下来。好，哎。这两个直角是两个，这三角也是直角，左下角。一定啊！你说这个是直角这两个是对，因为我们刚刚说它是高就是垂直线，好，所以它是直角，对。对，那看老师在偷看，对不对？我看这边有超连结，怎么可以看一下？我觉得你们相信你的能力，因为这个题目可以有很多种的做法，可以很多种的做法，看看你怎么说哈。哦，100。周长只有10而已。不是周长是10，腰长是10。那个腰长金哲，你告诉我，这题答案会不会有趴？你怎么不知道呢？会不会有趴？为什么当然会有？为什么当然会有？因为它要相加，因为它是圆啊，对啊，你要说是相圆，就是相加，对啊，对啊，所以这个会不会有趴？一定会有。好，已经算出来，小孩请举手。好，请放下，知道怎么算也可以。有人会为了画一个，知道怎么算就会算。啊，你说什么？有人为了画那一个图啊，站在。对啦，我觉得你们图就画草图就好，不要画太标准，还用圆规去画，还用头板去画这样子。资源吧。画一下。好，来，谁愿意上来分享？等一下，我们找比较少上来的人。哦，很少，很少。很少，对。真 Kevin。好了，凯文。哦，等一下，那个小孩终于举手了，来，请上来，邵文。邵文的表达能力需要培养，所以我们请他来上来。我没有说你的表达能力不好，我是觉得，这个人好，请上来。我们的方法不是唯一的，所以你还有机会哈。大家都知道嘛，这条线的平方加这条线平方，就是来，小孩你尽量画，因为这边比较不会挡到。就等于100嘛。这两个。画一下。带好。我是不是没画什么？就是线 A 和线 B 这条。现在线 B 的平方就是100，折下来就是100。那我们的方法是算它的1半嘛，1半的平方就是1半再乘1半。你把它具体好，这个你用具体一点写好了。你现在是 A 平方加 B 平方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你写一下，前面也写 A 平方加 B 平方。A 平方加 B 平方。那圆的方法就是半径嘛，这个是这个圆的直径，都是这个圆的直径，所以半径就是1半的 A 平方，圆的方法算圆的，1半 A 平方加1半的。等一下来，它这个列式对不对？来，你们帮我看它列式对不对？然后他很喜欢。他说：“对不起，我嘴擦太快，好，你继续说。1半的 A 平方，1半的 B 平方，就是因为1半嘛，1半再乘以1半就是1/2乘以1/1，就是它1/4啊。哎，
加起来就会等于25。好，停。可以。他真的算上了，对不对？来，好，你这一遍一下。老师，可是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来，同学看一下来。这里的式子到这里式子会不会相等？所以可见我当初的想法是没错的。来，这两个会不会一样？小鱼再看一遍。这两个会不会一样？这两个式子会不会一样？没有。先不要擦，先不要擦。来，你们现在问题在哪里？他的那个第二个老师他刚刚讲的意思不是这样哦，他是讲半圆的哦。可是又不对，这个40/50并没有错，可是是观念的问题啊。然后可是老师他那边写错，他式子也标说不能这样标。他要括号。对，他是括号才可以平方，然后平方要在外面。重点在这里嘛，嘿，我就是要你们去告诉我，你有没有搞清楚了？所以这里要写多少？然后你的平方这样子对不对？你要在写在外面，然后要2个。好，我问一下，这两个意思一不一样？不一样。对，所以你刚刚就说的是这样也是2个，对不对？你的意思这个，可是你写成这样，对不对？有没有搞清楚了？好，对，所以我们刚刚理清这个观念。好了，有问题的小孩请举手。OK， 好，所以你的右边应该是多少20。右边应该多少？对，如果这样说起来，右边应该变成什么？对，所以你本来的观念是对的，可是就是这个地方表达错。好，还是25嘛，因为一半的平方的就是1/2乘以1/2。对。哎，所以变4分之一。对。然后这个就是半径乘以半径来乘开嘛，所以它就是25。好，听得懂了，请举手。好，请放下来。没关系，来，因为他的方式是比较跳跃的，好，那也无所谓啊，哈。你看他觉得他这个方式是很容易，然后也让人家同学容易懂的，没关系，我们再请一个同学，来，好，你上来。哦，对，因为你声音够高。够，然后另外一个好。来，我告诉你们，你们要看终点，对不对？来，很简单，来。用那个。对。手好强哦。是太直速了，好厉害。太强了。然后手够长吗？手够长。你不要鄙视人家。好了，没关系的，大约啦。来了，大约。重点不在那里，对不对？哇，麦克，我觉得他麦克风好可怜哦，弯的应该要换另外一端吧。会坏掉。好 ，OK， 好，正题。来，侧一边。来，你知道他要做什么的，请举手。哇，厉害！哇，有人是包嘛？哇，就是你懂的。好，尽在不言中，我们给他鼓掌。可以鼓掌。对，我觉得厉害的人随便比划就 OK 的啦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们知道他讲什么哈？好，我们找一个人来帮他诠释为什么。来，好来，时间。我先问你，刚刚是这样做吗？我看他这样在讲。哦，好，那你可以解读他怎么做来。就是这边的10这边是算7嘛，然后那这边的半圆加这边的半圆就等于这边的半圆，那所以如果那因为要算大圆啊，跟2个小半圆加起来就是一个圆嘛，所以说这个就等于说画一个大圆在这里，然后